草鱼炖粉条。草鱼洗净，沿鱼骨切开，再将鱼肉切大块，姜切片后改刀切末，蒜切片，小葱切葱段，粉条倒入温水泡软，鱼块放入姜末，盐半勺，料酒一勺，调入两克辣椒粉，两克胡椒粉，拌匀腌制十分钟。锅中油温七成热，放入姜片、蒜片，炒香，再放入鱼块，煎至两面金黄，加入生抽一勺，老抽半勺，料酒一勺，调入盐一勺，白糖一勺，倒入清水适量，加盖大火煮五分钟，再放入粉条煮十分钟。待汤汁疏干后，加入葱段，加入鸡精半勺拌匀，即可出锅装盘。